维系干干净净。天哪，我勒个乖！你看狗狗洗完以后，是不是变了一只狗？我们都已经把它完美的生去，大家还看得出是刚才那条狗狗吗？柔顺丝滑，飘柔细滑露啊，洗出来的效果。我们先来剪个圆头哈，眼睛上方的毛对一刀直接切到7斜45度，从正前方看，不挡着眼睛哈，所以还要角度小一点，按照30度来剪。正前方还是看到眼睛，要下平，把眼睛平一点一下，平一点下。这是做哪里啊？这是 C 字形的眼窝，第一步没做到位，这一步要把第一步梳下来做到位。